客人反映有一个声音，可是是偶尔出来的声音，出来的时候就真的很大声。我们测试起来的话，理论上是摇臂内轴承。这边有一颗轴承，没有泡油的，应该是轴承坏掉。油封衬套，油封好像，你帮我先好。油封跑出来。黑色油封，那应该是轴承坏掉，拆下来看看吧。这一台进站的，这一台进站的油封就没有掉出来。衬套，油封在里面，正常应该是要这样。爱在他。
小刚，你来控制我开咯，我是你随便来开咯。对。第一点时间嘛，平时的较深嘛，啊第二点有问题就是，吼，是恁坚持要开放。对，用安尼推啊。